Hello， 生腌红膏青蟹，我腌制的时候把它放冰箱冷冻里面了。口感有点像吃冰淇淋一样，冰冰滑滑的。这个肉没有脱出来。和气 ，Hello， 虾仁夹香菜，我上面放的是丈母娘酱。
油膏。拜拜。Hello， 三文鱼腩还有三文鱼的寿司开动啦！花枝叶，停虾寿司。这几块肉留给自宝吃，拜拜。Hello， 红油海鲜串串，昨天没吃上，今天再来一盘。
，QQ 弹弹。我的最爱海产。小龙虾自由。三文鱼，海肴虾。红魔虾来喽！刚刚呛了一下。拜拜。Hello， 海带盐、红酒鹅肝、三文鱼。
虾线。Hello， 今天再开一个干包榴莲。老板通知说这个榴莲又很好，而且昨天涨价了。这里好这算是2房了吗？今天这个没有那天好，这个有点硬的。尝看，那天每个都是软的。还有些是生的。吃一个它怎么样？这么大，来，也挺甜的。甜啊？那就划算了。但是我觉得这次干包干的比较彻底，那次更烂一点。谢谢。好吃。今天这个买的500多。这算多少房了？这是？现在滴血。来，这是第几房了？哇！这里还有个，这个给我糖。这个，看看前面，哇，500多块钱开了这么多榴莲，你们觉得划算吗？来，给C宝来一块大的，我吃一块小的，这些明天给CC外婆。干包就是外面这层皮咬进去的时候，它是有带一点脆的，里面又是那种很软糯、很软糯的。好吃。我这个几乎没有核哎，它质量好，全部都是果肉，好吃。榴莲再贵，只要好吃，我觉得它都是值得的。香甜软糯，好吃。看过来，今天来教你们做一下我们温州版的油蒙粥海鲜粥。很多人不会杀啊，这个刀直接扎进去，翻一下，再来一个，简单粗暴，直接用剪刀。它很肥，刀不会掉。这些都可以不要，中间这块白的也不要。然后这个给它摆的，这是好肥呀。
蟹6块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膏给它挖出来剪断，等一下放砂锅里面炒一下。切盖里面的膏我们就直接给它挖出来，用剪刀给它剪断，等一下煮砂锅的时候在砂锅里面给它炒，这样子的话都是膏香的。用剪刀剪一下，就给它剪碎就可以了。把这个姜切成丝，可以多一点。我很喜欢吃这个姜丝在锅里面，葱头也要放油锅里面给它熬一下。这个要是放在油锅里面，还有芹菜。煮粥的时候粥煮好，芹菜最后放。倒上菜籽油，我最喜欢用菜籽油和姜跟葱倒进去。我们把这个膏倒进去，或者等一下把这上面填上一下。有一个哗啦哗啦炒一下，我们把刚才煮好的粥给它倒进去，加点开水。我们来倒点松期鲜，加一丢丢的盐，搞点白胡椒粉，花椒酒粉一点点，蚝油一定要挤一点，没了。最后我们撒上芹菜末多一点。好啦，想吃吗？而且 Hello， 红油钵钵鸡，先吃个我爱的大海参。小鲍鱼，三文鱼。牛百叶，飞机杯。龙虾，
这是海螺，大海螺。海螺还是配酱油最好吃点。拜拜 ，Hello， 红魔虾。C 宝说想吃红魔虾，但是他不敢吃虾脑。蘸一下，好大只！蘸一下酱油吃。哇，最近的红魔虾好肥啊！好吃。它这个肉，哇，好好吃。拜拜。Hello， 今天吃刺身，实现象拔半自由。今天买了2个，剩下中间身体的那个部位，晚上给C宝煮粥吃。哇，
摸一下。都在这，都在这。交流还？哇！哎，这样。怎么嘞？大家姐，过来，拜拜。Hello， 月经的温阳血哈。Hello， 海鲜4宫格，先吃个三文鱼。海龙虾。
红蘑香。这个蟹要配这个酱油醋。带着冰茶的，太冰了，还没化好。这个糕像吃雪糕一样，就是有点冰，牙齿受不了。拜拜。Hello， 今天煮一碗海鲜粉条，放了沙蒜还有虾。你们猜我这只大虾买了多少钱？哇，太鲜了！
肯定不是高呀。我今天已经开空调了，开了19度，好热啊！今天。好起 Hello，红魔虾来啦！先吃个车厘子。这是谁的恋爱脑？来，蘸一下这是什么膏吗？膏。好好吃。我没去呀。拜拜。Hello， 红魔虾9节虾，哇，这个9节虾比红魔虾还要大。
这个早上刚腌制下去，所以还没办法脱壳。肉吃起来非常的鲜甜，脆脆的。红魔虾，拜拜。Hello， 红魔虾。最近的红魔虾都很肥，看它的膏都是红的。这个虾膏都开花了。